一、二、三、四，感情亲像风吹的飞，飞远无地吹。冷冷的风来讲情话，假真假意，请你收回。一阵雨，一阵风，风吹南甲淡孤孤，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风吹飞，风吹飞，行你飞，走无人来陪。旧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放你飞，放风吹，放你飞去无后悔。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是许富凯先生演唱的《放风吹》就是放风筝来，这首歌呢是台视的连续剧的主题曲作曲呢是蒋三行老师，作词是游淑玲和游梅玲两位老师这首歌呢是 C 大调4字拍子的速度是82，就是1分钟有82拍了来，我们来看这首歌。这首歌呢有一个特点，就是它的高音很高，低音又很低。来，我们来搜寻一下这首歌最低的在哪里？底下吹低音的这个 so 就是最低的高音在哪里呢？高音在后面也是吹天边海角无地吹，吹这个音呢是的头顶上一点的拉头前这个吹呢脚底下一点的嗦。来，我们来数一下，嗦拉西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瑞咪发嗦拉总共16度。一般的流行歌曲都11度就是从最低音到最高音，我们刚刚这样唱音阶来唱的，用手指头数一下，有11度数到11或数到12，11度或12度就 OK 了最多呢也不过13度。这首歌呢有16度，所以它的高难度是5颗星所以大家如果要唱这首歌的时候呢，记得飞无地吹，一定要肚子 hold 住，把低音给它唱下去那个高音的那个吹呢也是嘴巴张大下巴往下面拉，核心 hold 住，来帮忙把它唱上去好，进来的就来介绍这首高难度的徐富凯的放风吹给大家来咪嗦咪啦咪咪啦哆儿感情亲像风吹咧飞来，感情亲像风吹咧飞。再一次来，感情请把这个尾音感情的感呢闭口音打圈圈，对不情要进鼻子，亲像花音风吹。A 后面的尾音是什么 ？A 吹这个字有附点，所以它比较长一点点，请就尽量的要把这个尾音唱出来。风吹，风吹你飞也是 A 来从头来，感情亲像风吹你飞儿。哆啦哆瑞，嗦啦嗦儿，暂停。哆啦哆瑞，嗦啦嗦儿，暂停飞无地吹吹这个字刚刚介绍过，是这首歌最低的音，所以我们一定要大口吸气，气多来唱这个字，就可以下得去来。飞无地吹我这个第一个音还准，第二个音、第三个音也不准，为什么？气不够了。来，
飞远无地吹停。哦，我刚刚换了一个方式，飞远无，然后这里换一口气，地吹哦，就好一点点的啊，就好一点点。所以这里真的哈，就证明你要唱低音，一定要气要够，然后来飞远来。我们大家试试看，在磨的后面要换一口气来，飞远无地吹停，咪嗦咪啦嗦哆啦瑞咪瑞儿，咪嗦咪啦嗦哆啦瑞咪瑞儿，零零的风。风要收尾音，零零的风来讲哆啦哆西啦啊哆啦讲情话讲情话来，零零的风来讲情话。好，接下来又停半拍了，后半拍，哆啦哆瑞咪瑞哆啦哆二三，哆啦哆瑞咪瑞哆啦哆二三，加情加意，请你收回，回华音带出来，来，加情加意，请你收回，瑞咪啦。瑞咪嗦咪嗦啦哆啦咪嗦，一阵雨，一阵风，风吹南家华阴淡哥哥，华阴来，一阵雨，一阵风，风吹南家淡哥哥，再次一阵雨，一阵风，风吹南家淡哥哥。咪嗦啦啦嗦啦哆啦咪咪瑞啦咪咪瑞啦咪咪瑞啦，有附点啊，还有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遐艰苦是什么？那么辛苦啊，那么辛苦，那这艰苦呢就这辛苦啊！我的心可比风吹遐华音带进的遐艰苦，遐艰苦哎艰这个附点啊，前面这个遐艰苦遐有附点，所以这个艰苦艰就变对啊，对不对？对啊，对啊那样，这苦呢苦啊咪前短后长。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瑞咪啦，瑞咪嗦，咪嗦啦哆哆哆啦哆，来，瑞咪啦，瑞咪嗦，咪嗦啦哆哆哆啦哆，没人来背啊，这是一个切分音，我用一个框框把它框起来，对不对？这是一个切分音，切分音怎么样？没人来背，前面啊，第一个哆跟第三个拉都只有1/4拍，中间啊要半拍啊，所以呢，没人啊，前面很短嘛，没人来背，没人来背来，风吹背，风吹背，行你背走，没人来背，还再一次来，风吹背。风吹背，行你背走，无人来背。嗦啦哆哆嗦，哎，拉哆哆拉半拍啊，古琴的琴半拍，轻轻半拍，然后又延长半拍。嗦啦哆哆嗦，哎，这个嗦是音腕更心来的啊，这个音腕的音呢是后半拍。嗦啦哆哆嗦咪瑞瑞哆咪瑞，哦，这个底呢前短后长，甲头前迄个遐艰苦共款哦。古情深深，古情深深，古情深深来，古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藏就是放啊，放在心里面啊，心内啊，心里面。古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这个 A 呢，高跟刚刚那个吹一样，
吹很低，对不对？所以怎么样？要气多啊。这个 re 呢，re 也是 re 比较高啊，你也是要气多啊，气多怎么样？让声音够上去。总而言之，不管是高还是低，都需要很多气来支撑。所以呢，你的肚子一定要用力啊，肚子一定要用力来。古今深深，永远更心来的。好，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接下来是副歌，副歌我们常常说，通常是一首歌比较高亢的地方，果然没错，真的很高亢。你看，还10个里面有8个头顶上都有点，果然是高亢，对不对？哈哈哈，真的没关系的哈。我们等一下唱不上去的时候，我们就降 key 哈，我们也是要来挑战一下，对不对哈？so mi so mi mi so mi so mi mi 啊，so mi so mi mi so mi so mi mi 放你杯，放你杯，放你哎，你可以先把这个咪嗦咪练好，放你杯，放你杯，好，来快一点来，放你杯，re re mi mi re mi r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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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re do re re mi mi re mi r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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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re do，好，来帮你杯，好，这是个滑音，好，这个转音啊。放你杯，放风吹，放你杯起无后悔，悔，请注意，放风吹，瑞瑞咪咪，放风吹，啊，从前面来接来，放你杯，放风吹，放你杯起无后悔，再一次。放你杯，放风吹，放你杯起无后悔。啦哆来咪瑞哆哆瑞哆哆嗦啦啦嗦二三。啦哆来咪瑞哆哆瑞哆哆嗦啦啦嗦二三。我的啉酒。这个字呢是啉啊，啉就是饮酒啊，饮酒的饮啊，饮料的那个饮啊，这个是啉酒啊，啉要闭口来。我啉酒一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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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一有2个音，我啉酒一杯藏在心肝，藏也有2个音，我啉酒一杯藏在心肝底，藏在心藏在心肝底，我啉酒一杯藏在心肝底。so 咪嗦咪咪，哎，跟前面那个一样，so 咪嗦咪咪，so 咪嗦咪咪，so 咪嗦咪咪，放你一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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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们把这个咪嗦咪练好了，咪嗦咪练好，那你就要变快，对不对？放你一杯。这个力因为有3个音，所以你一定要轻轻的唱。你太用力，你一杯啊，你越用力呢，越没办法唱哈。我们要唱快的，一定要轻。放你一杯，瑞瑞咪咪，瑞瑞咪瑞哆哆哆嗦啦啊，这个要高上去呀，说。放你一杯，你敬杯，好，到这里就好了。放你一杯，你敬杯，re mi re do do re mi re 半拍，re mi 半拍，re mi 啊，后面海港呢相反，re do do 海港哦，re do do re do 半拍，do 半拍，re mi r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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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 la。无得吹，哎，这个无得吹的时候呢，你一定要把颧骨往上抬哦，下巴往下面拉，肚子撑住，就是怎么样，用力的笑，用力的笑，把眼睛笑起来，笑成眼睛变成陈兰丽眯眯眼，哎，
同学有人认识陈兰丽吗？有吼，我小时候就认识她了。陈兰丽演咪咪有没有啊？就是咪咪演的真的，你要笑起来，笑得像陈兰丽一样，眼睛眯成一条线啊，然后下巴往下面拉，肚子用力，没得吹就上去了哈。来。瑞瑞咪瑞哆哆哆嗦啦，来天比海角，天比海角，天比海角无得吹，吹吹要嗦拉啊，要一个是滑音，从嗦滑到拉，来再一次来，天比海角无得吹，再一次，天比海角无得吹。好，来最后一句来，拉哆咪瑞咪拉咪拉哆哆二三，拉哆咪瑞拉咪拉咪拉哆哆二三，咱的感情哪会一起不话音带进来，会，咱的感情哪会一起不会停？哎，接下来呢？哦，唱到这边，副歌终于唱完了啊！副歌两段终于唱完了，接下来间奏八小节啊，间奏八小节啊，然后呢？然后我们要反复哦，我这里漏掉了反复记号，好，又反复怎么样？反复又从头，感情亲像风吹的背，来，刚才跟大家报告过，我们唱到咱的感情那也一体不回了后呢，间奏八小节，然后呢要反复，好，刚刚这个忘了，现在把大家贴上，反复从哪里？从头，感情亲像又开始唱，又唱到咱的感情那一体不回，好，这个第一遍、第二遍都唱这里啊，然后唱到这里呢要斜扭啊，帮你背，哎。要接副歌哈，帮你背，帮风吹，帮你背起无叫花。好，来，我会想你永远，好的这个第三遍啊，想你永远啊，这都呢，藏在心肝底。帮你背，你紧背，天边海角无得吹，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到这边呢，哈，到这边呢，哈。一起步啊，这个一起步，来要突扣打，对不对？扣打在这里，会好，后面这一句的再来一次，咱的感情哪会一起好，有一个怎么样延长记号，一起要去久一点啊，停久一点点呢，才不回。好，这样这首歌就唱完了。来，我们刚刚第一遍已经逐字逐句给大家介绍啊，我们就来唱第二遍，然后接后面的。旋律，好，来，感情亲像风吹的飞来，一、二、三，感情亲像风吹的飞，飞远无地吹。冷冷的风来讲情话，假情假意请你收回。好，到这边呢要注意一下，要注意什么呢？一阵风，阵有两个音，一阵雨，一阵风，风吹南甲淡孤孤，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风吹飞，风吹飞，惊你飞走，无人来陪。旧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帮你背，帮风吹，帮你背起无后悔。我会啉酒一杯，第二遍还是唱啉酒一杯啦。我会啉酒一杯，放在心肝底。帮你背，你紧背，天边海角无得吹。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
行，放你飞，放风吹，放你飞去无后悔。我的情受你永藏在心肝底。放你飞，你紧飞，天边海角无得吹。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好，来跳扣打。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哎，有注意到吗？这个不回都要有转音，不回。好，前面这一句来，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哎，一去要久一点来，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停。哦，这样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完毕。啊，这首歌呢是16度的许富凯呢16度的歌曲，放风吹。哎，同学们，我讲那不是放风吹了来，我们研究一下这首歌的第一行感情亲像风吹咧飞，飞远远无地吹，风吹。风筝才会飞，对不对？如果是风吹咧飞，风吹咧飞，为什么会飞远远？风吹风在吹，是看不到的东西呀，怎么会飞远远无地吹呢？那如果是风筝在飞风筝飞得远远的找不到，哎，那就有形状了有形体的东西，所以这里呢，放风吹放风筝，不是放风吹来给那里介绍徐富凯这首放风吹，和大家唔通讲是放风吹是放风吹这个希望大家喜欢粤语的爱唱歌音乐教室呢持续不断的制作好的歌曲好听的歌曲来跟大家分享，欢迎大家在影片的下方超级感谢的地方呢，给岳云老师抖内给岳云老师赞助我们优良的影片才能持续给大家制作，感谢您，欢迎您给我抖内我们下次再见，拜拜。